心如解脱，信息如大海，慈禧宁不足，云何未自度。那么作为发了大乘菩提心的人呢、就看见就是尤其众生在涅槃烦恼的束缚当中获得解脱，超越呢就是生死轮回的大海，那么他们就是获得了暂时这个究竟的无量的这种妙用啊，就是快乐。在那个时候呢就是大乘信人的内心当中呢就是产生欢喜心，这种这个欢喜心呢就是无法用这个语言来表达啊，就是是极其的这个广大啊，就像是深不可测无边无垠的大海一样的啊，就是大海的范围呢就是极其是就是广大的。同样的在我们信的这个相续当中啊，看见众生就是获得这个快乐，这些众生呢就是利苦得乐，在那种这个情况下的这个心态呢就真的是就是无法用这个其他的法来这个形容啊，就是其他法来这个形容。所以可能在座的各位呢就是也有这种感觉吧，就是如果你是真正这个发大乘菩提心呢，就是发的比较成功的话呢，只要是看到众生快乐的时候，你从这个内心深处呢就是这个欢喜心呢、就是难以这个就是表达，就是真是从这个内心当中的这个欢喜心是极为强烈啊，就是极为这种这个欢喜心呢，就是就难道就是不满足吗？就是已经这个足了，就这众生快乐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心里呢，真的是这非常非常的欢喜。那个口头上说是这个大乘修行人，甚至大乘修行的还和不满足，就是说一定要就是密宗这个修行人了、一定要就是有一种超越世间的有一种这个说法，就是。
才是自己有有一种行为感。但是呢，我觉得我们的这个大乘这个佛法的这个特点啊，就是这样的大乘佛法的。那么就是怎么需要就是唯一就是度自己的这种自私自利的这个心呢、啊？就声闻缘觉和孝顺行人的这个心呢、啊，就是自己呢就是想离开轮回啊，获得这个快乐，而不愿意就是度众生。这是我们这个怎么回事？去细究，怎么回去欣赏呢？啊，就没有这个任何实在的意义。学经论当中也是说了，就是说是这个乏味解脱有何用？啊，就意思说的非常的道理，就是你这种解脱呢，就是没有这个利他的这种成分的话呢，那就是这种解脱是实在是就是没有这个意义的。因此，当然是从那个世间的角度来讲，从个人的角度来讲，自我的这个寂灭和自我的解脱呢，也是对个人来讲是离开了烦恼，离开了轮回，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利益。但是整个我们的这个大乘这个学习佛法啊，就是学习大乘佛法的以这个宗。或者是原则来讲的话呢，那么自私自利的这种心呢，就是确实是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是个大的这个障碍啊，就是这是大的障碍。因此呢，就是在这个有关的一些这个经论当中呢，就是也是这样这个说的，尤其是弥勒菩萨的这个经庄严论当中也是说了，说是这个智者随常住地狱，不长清净大菩提，就是智者的话呢，那么虽然就是长期啊，就是住在这个地狱当中。但是呢，因为他的发心的力量是极为强烈的，就是他根本不会这个受任何障碍的。而春清凉自理也，得乐虽妙藏菩提，就是。
古水冒塔里，然我较劲气，一心乐利他，不忘德善报。就是我们前面也已经讲了，就是自他平定的很多功德，因此就是如果有人呢，就是像这个布施啊、持戒啊，就是一直种种方法来，就是想饶益这个他宗，但是呢，就这些菩萨就是学了这个大乘佛法的人呢，从内心当中没有任何这个骄傲自满，也没有任何呢，就是自己就认为是自己是非常稀有的、很难得的。一些真正的高僧大德的话呢，就是利益众生是他的这个是这个也是使这个一种这个责任啊，就是一种这个责任。但是在这个时候呢，就是有多少的成绩，有多少的成功啊，这些丰功伟绩呢，他从来都是不计较，从来呢就是自己也是不认为是自己是非常了不起，还自己呢就是跟这个普普通通的人一样，从自己的言行举止上呢，就是根本就是分不出来就是其他人的这种差别。大乘菩萨呢，第一个就是没有这个骄傲，就是这是一个。第二个的话呢，就是他一心利益的，一心意义呢，就是愿意就是付出一切啊，就是帮助众生，利益众生。但是利益众生的过程当中呢，他自己没有任何条件，也没有图报这个任何积善当中的一些就是回报啊，或者来世的一些过报啊，就是什么都就是没有，就是没有任何目的。我们这个现在有些人呢，就是这个学佛也好，念佛也好，很多都是这个求福报的。报的话呢，那不属于是大乘这个佛教了。因此呢，大家这个心就是会不会很纯洁的？那么心如果纯洁的话呢，他所修的法呢，也应该是这个圆满的。如果这个心不纯洁的话，我们表面上呢，就是做的很多很多的一些这个功德，但是呢，实际当中啊，就是这个真正的这个成佛的因啊，就是是不是啊？就是也许呢，就是他称呢，只是这个碎佛的份啊，就大家都知道，真正成为这个碎解脱分的这种因有没有呢？就是应该要自己要观察。有时候我们自己所做的这些善根呢，是不是被世间的一些自私自利的心，如毒药般的这个分别念呢，就是已经这个染污。如果染污的话呢，那就是心想上的一种善根了。
就是为如言不顺，我也防护防风我也慎防护，如是欲众生当喜悲护心。那么下面就是摄意的时候呢，就是这样讲的，我们凭自己的这种这个也就是说对自我的执着是什么样呢，比如说对别人呢，就是对你就是稍微就是有一点这个言辞不当啊，说你的这个过失啊，说你的亲戚不好，你的这个朋友不好，你很难看啊，你这个学习没有进步啊，当当就是说一些这个小小的这种这个语言呢、啊、在那个时候自己心里面就是特别的不高兴，然后马上呢就是建议就是去保护啊，就是我的亲戚没有这个过失啊，我从来没有吐过吐过什么东西啊，就是马上呢就是用另一种语言呢就是开始进行这个保护，就是进行这个防护。这是我们每一个人只有这个自私自利的这种心啊，就是除了一些圣者以外，可能每个凡夫人呢会有这个亲身的体会啊，啊就别人这个说你的时候呢你就接受不了，马上就是说啥不会有这样的，就这个事情根本不是这样的，如何如何你去开始呢就是去那个去这个防护，就是会这样的。同样的道理，如果我们对这个众生呢，就任何一个众生呢，他受到了别人的这个谴责毁谤，在那个时候呢你也是应该用这个你的这种悲心和护心来就是加以这个维护的话呢，那就是这是多么好啊，就是可是我们的习惯上可能不是这样的，当众生呢就是说这个毁谤的时候呢，就是我们都这个无动于衷，就是无所谓，就是甚至呢就是也是你人云也云，跟着他就开始呢就是就进行这个毁谤，就是有这种情况。所以在从这个上面呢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就是我们这自私自利的心呢就是应该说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强烈，而那个就是利益他众的心呢就是很微薄的啊，就很微弱的啊，就华智仁波切也讲了，就是我们这个凡夫人呢甚至在这个身体上有这个孝思者就盯着的话呢，就马上就是有一种难以忍受的感觉，就是马上呢就是去这个防护他啊，就是去防护他，甚至我们这个身体上的小小的这个祸心呢就是借助的时候呢，我们马上就是用这个相尽一切办法就是防护。可是我们看见就是众生呢就是如实的这个照杀，如实的痛苦的时候呢，有没有什么感觉？如果没有感觉的话呢，真的是这个大乘行人呢就是算不上。应该从道理上讲呢，我们每一个人这个修学的过程当中呢，一定要用怎么就是自己是怎么样做，众生也是怎么样，那么自己呢就是小小的一些危害毁谤啊，或者是一些痛苦呢不愿意接受，那么众生呢也是一模一样的啊，以后呢看见就是别人就是受到这个毁谤，别人受到这个痛苦的时候呢，你想保护自己一样，就马上去保护，看大家能不能啊，就是在实际行动当中能不能就是做到这样的。如果做到这样的话呢，那真的是我们就是算是一个佛教徒。
如亲经卵具本非吾子身，传习故志去经卵具为我，如是欲他身何不志为我。那么这是下面呢，就是也讲就有些人可能这样想啊，怎么会把众生呢当作自己，众生当作自己这是很困难的事情，这种道理呢就是不合理吧，就是有些人可能这样想，但是这种想法是完全是错的。为什么是错的呢？比如说我们时间当中的这个现在就认为是自己的身体是我啊，就是我们很多凡夫人呢就是我的身体，就是我就是所谓的这一颗躯体，就这样认为的。其实你用智慧来详细观察的时候呢，我们这个众生啊，就是在这个中阴身的时候呢，就是没有这真实的色身，然后呢就是这种这个性识呢，就是后来就是各种这个前世的业力的这个吹动啊，然后呢就是父母的这个不净种子，就是这个精卵的这个种子呢，就是交合之后的话呢，就是自己的意识呢，然后呢就是如胎，就是混居在里面，如胎之后的话呢，就开始那个就逐渐的依靠这个就是母亲的这个身体的这种这个温暖呢，就是他的这个养分呢，就是成长。那么成长以后呢，你降生之后就是就成了一种这个躯体了，就是成了一种躯体。但是这种躯体呢，一方面就是展示我们这个因缘聚合的执着，另一方面呢，就是无始以来的众生的这个自我的执着啊。然后呢，本来就是上上下下的所有的这些这个躯体的成分呢，并不是属于我，不是属于我的原因呢，第一个就是本来我所谓的我是不存在，再加上呢，就是这些外面的这个不净种子所引发的这些东西呢，就是根本不实是真正的这个我。那么通过两方面来进行观察的时候呢，就是这样的这个父母不仅种子而形成的这种固乳的身体呢，本来的是绝对不是我的，这一点就是大家也是用通过义理分析的时候完全会明白的。但是呢，就是正因为这个传习啊，就是正因为传习完了以后的话呢，你就开始这个执着为我，执着为我的话呢，每一个人啊，就这是我的身体，这是我的身体，就是这个精卵种子呢，就是把当作自己的身体，这是现在对众生的习惯上来讲是已经成了这个合情合理的东西了，合情合理的东西。那这样呢，从引理上分析，就是不应该执着的，你就反而呢就执着我也是完全是可以的。那么那为什么是这个其他的这个众生的身体呢也可以就是这样做啊，就是各种这个就是有些胎生众生的话呢，就是应该父母的这个精卵这个种子而这个形成的。那么其他众生的话呢，也同样的具足这个四大聚合的加合的这种这个身体。那么别的这个众生的这个身体呢，你凭什么不能自为物啊？就是这一点从道理上看的话呢，真的每个人的是应该可以有啊，就是你道理上看的话呢，那么对自己也是不应该作为，但是你反而有了这个传习以后呢，就是可以这个去执着我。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世间的人和一个就是众生呢，就是你可以，就只不过呢，就是我们没有这个传习。
是顿从人转转向满子人个人满那子子的满子人个人满那子的满子人个人满那子子的